家好。好。刚刚我们怡静姐姐特别介绍我们公司，那我们基金会本身呢是最希望能够让所有的同学，在你觉得学校的教育不足的地方，还有你想学什么，我们基金会呢希望尽量能够满足大家。那你们今天呢在南澳这里，我特别代表我们董事长因为他有一些是在国外来跟大家见面。我是铭传大学的丁宇勇老师，你可以叫我老师，因为我很老，非常老。那我们很高兴就是有机会，能够来。其实我来南澳，在我们来南澳有2013年有7年，那兰州大学的大学。我很希望大家尽量利用这一次免费的机会，免费机会拿出你们学习的热忱、学习的态度，好好的跟我们的2位大哥哥大姐姐们，去努力的学习。环绕在我们宜国际教育基金会的3个东西，什么环保，因为这些东西都是2手的嘛，然后它可能本来就要丢掉。然后我们教育就是你学会了这些技能，然后是你们可以自己干的。然后我们助人就是你今天你学会了这项技能之后，或许你未来你就有能力可以把电脑修好，然后修好之后呢，你就可以再送去你需要的人。所以这样才有放，所以你看放过来，那它是不是有2个地方，一个这里或这边？那如果你觉得写出来你担心是错的，你可以在群组里面可以问我。你怎么做？我是江湖的而已。来你们。所以你叫什么名字？很高兴，宜鼎跟铭传在南澳成立了一个记忆基地。在这段时间，我们在南澳高中教了初中部、国中部跟高中部的学生，然后整理电脑，然后让他们有整理电脑的基本能力。那其中呢，我就列举几位，比如说品豪，他其实是从宜兰赶过来，罗东宜兰这边赶过来，然后每次都来，然后学得非常好。也有君和、江俊、以万，他们这些在地的小朋友都学得非常好，都在进步，而且都很认真。那个认真的时候，有时候会让人非常感动。希望这样子的一些努力，我们可以持续做下去。然后在未来，我们真正能让南澳打造一个就是电脑服务的中心，让南澳的居民可以有更好的一些在基础电脑使用上面的一些帮助。现在南澳居民其实他们如果要修个电脑都相当辛苦，可能要送到罗东去修。但如果将来在地的青年、在地的孩子可以做这些事，我相信对南澳会有非常大的帮助。这整个过程中，除了感谢宜鼎、感谢郭元义、感谢南澳高中、感谢南澳乡公所这边，当然我们也有一些其他的在地的协助，包含一些我们比如说我们在这边我们要住是蓬莱国小这边提